开局这个刷点直接是可以去找人的，由于现在是没有镜像，如果说像以前的红夫人直接一个镜像投出去了就往后投，因为后面两个穷人的刷点，这两个里面至少有一个能抓的吧，50%怎么说对吧，不可能佣兵跟守墓，就算真的是佣兵守墓里面一个，如果能拿一刀也不亏，哎，一个镜像换你一刀还可以啊。这里被一个佣兵卡了一轮，娃娃是放在了大房这边，过来找娃娃，找娃娃是没有太大意义的。我们看一下这把机械师的位置在哪里啊？现在看到的是调香师，调香师躲在沙包里，机械师好像已经是沿着大房往那个大门那边里面的电机去了。这一轮机械师的一个走位应该是可以躲过红夫人，除非这红夫人万里追杀过去，那也是有可能。看一下电机吧，我觉得这里红夫人如果追过去呢，宝瓶只要找到这个机械师，这把就是大概率宝瓶。还真的找到了一刀，哎呦，这个镜像太快了，而且机械师这边没有什么太多的操作空间啊，我过去闪现就是一刀，我这里镜像打不到，切过去闪现一刀拿下你，应该过了，过去好，找好位置，这里甚至闪现都不用交，追过去你翻不翻，翻一刀震慑。刚才如果不要犹豫那一下，刚才北离这里的机械师就是想要躲一个闪现的感觉啊，如果不犹豫这一下呢，翻过去可能也就翻过去了。这边裁判选择暂停，可能是出现了一些问题。好，终于回来了，回到比赛画面，看一下啊，这边挂在了一张对于红夫人来说最舒服的椅子，投镜像，这个镜像就比较舒服了。来找一找这边的机械师的娃娃，刚才阿福如果说那一局能够镜像去找外面的电机的话，可能他那把机会更多一点啊。来，我们看看这里求生者有没有机会。其实我是作为一个上帝视角，并且呢看了这么多场比赛，这种局势在屠夫知道宝瓶就能赢的情况下，求生者是很难有机会的，就像刚才阿福那种局也是抓了个机械师。好的，那么这边是比赛重新开始，佣兵已经吃了一刀把机械师救下来，再挨一刀二挂机械师。由于这套阵容是没有任何的控制啊，小城市已经把前锋搬掉了，这边要打娃娃，如果这个娃娃一旦被打掉，那么这一把想要争取三跑的可能性就更小了。因为我们可以算下电机啊，现在就是守墓人开掉一台，调香开掉一台，佣兵有台遗产机，娃娃这边有一台遗产机，娃娃这台电机如果能点掉，那么这里守墓人救下这个机械师，卡一卡血线，比如卡的比较极限，救下机械师帮忙扛刀，是有机会把这个电机点亮的。但是现在娃娃被打掉了，等于说外面有两台遗产，加上这个调香师新修的一台机，现在有三台电机，那么调香师才能修掉，佣兵才能修掉，娃娃这台电机依然没有人补。所以说这把即使是守墓人非常完美的卡到最后一丝把人救下来，依然没有办法能够把这机械师保下来。因为你守墓人你再怎么极限，你不可能说对吧拿颗球去撞他吧，你没有这种干扰的能力，依然是做不到这一个就是电机压好来把这波人抬起来的啊。那这里直接就是哎，放一个娃娃，哎，对你打了我的娃娃，我要帮我扛刀。那红分这边也不着急，反正你的搏命时间也没结束，慢慢的来，哎，两边斗身法，左右摇晃摇摆一刀，哎呦，机械师完胜啊！这波机械师还是很秀，但你秀归秀，你顶不过一个镜像。好，这边挂飞机械师，那从这个局面来看，就更加没机会了。红夫人这边还有一个闪现，我们看下他闪现会不会切技能啊？如果说按我的想法来打的话，这里是闪现都不要切，为什么呢？我就求最稳最稳的电机，哪怕你电机点亮了，我最后还有一个闪现一刀斩，对吧？尊严斩留一个配闪现，那总不会出什么问题了吧？对不对？哪怕你架在大房，也没有任何办法能够躲过我的闪现。好，我们看一下这里。调香师这个位置，现在其实这三个人当中调香师站出来六屠夫是最好的，那么从这个局面来看，你虽然说对吗三跑的机会很小很小，但是并不是完全没有机会，那么穷者还是要尽力的打下去。这里就是调香师吸引屠夫，然后让佣兵和守墓人两个人互摸，把血线拉满了以后，争取一个开门战，能够做到就是血线全满，然后再由佣兵去牵制，可能有一丝机会。当然我相信屠夫应该也不会在开门战的时候硬去追一个佣兵，这里看一下会不会闪现快速拿一刀，因为如果闪现的位置够好的话，调香师有可能放不出香水的。
那么求稳的话呢，就是投一个镜像把它香水逼出来，然后再拉近距离以后打一刀。哎，这边果然一个镜像一投，你该浇香水浇香水。好，这边有一个十秒的 CD， 我这十秒跟过去，你离交互点还远，翻不进去，那我这边打一刀，然后可以闪现补一刀快速挂，或者说他这里闪现就留到最后好了，我就不浇闪现也可以，我这闪现就是最后一刀斩，要配着那个一刀斩来留人的，确保这把能够直接二比零带走啊，就不要多生事端，没有必要。那老小陈也是作为一名老将，虽然年纪很小很年轻，但是他的一个比赛经验是非常丰富的，我们之前看的演艺杯也好，对吧，之前的那个赏金赛也好，都是有他的身影啊，应该说是一个身经百战的老将了啊，这么年轻就已经身经百战，将来前途也是不可限量。好，这边挂上，挂在一个大开门的一个椅子上面，这张椅子就很烦，对吧，这张椅子就求者就觉得这张椅子应该是整个军工厂里面最难的一张椅子了，因为这张椅子它的一个视野非常的开阔，而且呢正在整个地图的正中间啊，算是比较中间的位置，所以它的一个辐射面非常的广，哎，可顾前可顾后，前后左右都能顾。这里是佣兵在补给，然后应该是要卡死就卡死就，这一把甚至有机会能争取一个三杀，因为待会儿开门战的时候，哎呦，这边还炸了一下鸡，那镜像投过去能不能打一刀，打一刀打中了佣兵，佣兵这边电击还压不好，压不好你守墓人这里就不好，能不能再追一刀，完了这一把要出事情，佣兵这个血线还有大概20秒的时间是不够的，这边血线压够了以后，反正你过半了，我这里看一下，不要让你把这电击点完，我下一个镜像把这调试挂死以后是有机会能拿一个三杀的。这把小陈的这个红夫人这个镜像打的也是非常的准啊，佣兵这里不想交最后一个护臂，因为他一个护臂弹开的电击就这个时候，其实佣兵也没有太多的办法，我拉的太开，那么谁去那个守墓人去救人，救下来以后电击不能做到一个支撑的话，其实也没有用的，他一个镜像投了把这个调试挂死一样的结果，所以说佣兵这里也是只能赌一把，就赌自己的一个走位身法能够躲掉红夫人镜像刀，然后争取这个镜像结束之后呢，自己没有倒，然后把这电击点亮，也是很可惜啊，这一把XR 比较的难打，主要开局的时候遇到机械师，然后中间那个娃被打掉了，两个点吧，导致了他们基本上没有太多的一个翻盘点，没有太多的翻盘点，也是期待这个 XR 后面能够把状态调整好啊，然后重振旗鼓，毕竟这是一支当年叱咤风云，对吧，跟 GR 齐名的一支战队啊。来，这边找最后一个守墓人，这里守墓人的一个位置他是完美的避开了红夫人啊，他就是一个红夫人直观的想象，当时你这个位置应该是在，对吧，这个方向你可能要跑地窖，那我就在地窖这边守着你，但守墓人这边，哎，我去修机我还能救人，这波人救完以后把电机点亮，你没想到吧，红夫人真的没想到这你还救人，对不对，虽然说我们平局就已经是结束了，但是要打出风采，哎，这边佣兵挨一刀电击点亮，然后有一个护臂，看追谁啊，追谁，这边镜像还有一半的时间来追佣兵，佣兵一个护臂弹，那弹完护臂佣兵应该是肯定会被留下了，直接切了一手传送，如果说能够快速击倒佣兵，甚至还有可能传送去那边，哦，来不及来不及来不及，20秒的一个 CD 是不够的，那这里佣兵有机会了啊，佣兵这里有机会了，哎，佣兵这边一个护臂弹，看一下距离拉得有点远，离地窖有点远，但是他要弹门呢好像又没有角度去弹，一刀倒地，那恭喜 MRC 啊，也是做完了今天的所有比赛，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再见。